这个牌就已经做好了，然后随便抽一叠牌出来，轻轻的拱一下，这样做桥，对吧？然后让观众去任意的切牌，对吧？对方，这就是我们刚才找出的3张红色的清一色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冤家双控，虽然有点小难度，多练习都是可以的。当然，这只是一个好玩的魔术手法，不要用它去玩其他的。喜欢我的分享，别忘了给我长按3秒点赞助力，非常感谢，也可以顺便加个关注，下期再给大家分享好玩的魔术。